百变的球场，不变的热爱。Hello， 大家好。这个夏天，勇士人员变动不小，送走波特、小佩顿、别利查等人，迎来迪文琴佐和贾麦考格林。但现在留给勇士的时间不多了，他们距离提前续约普尔的时间只剩下了1个月。换句话说，如果无法提前续约普尔，他们在名下会非常被动。而在勇士队中，普尔的直接竞争对手是总决赛表现第2好的维金斯。站在球迷的角度，自然希望2个都不用走，但因为格林和克莱吃掉了大部分的薪资空间，勇士管理层必须尽快做出决定。美媒 NBA 分析专栏记者皮尔西撰文，勇士在过去8年4冠的经历印证了他们的打法和体系的成功，但不可否认的是，勇士在中锋位置上仍然存在短板。卢尼值得信赖，可怀斯曼存在太多不确定性。此外，维金斯和普尔2选1的问题也会成为下赛季最大的不稳定因素。提前续约任何一个人都会让另外一个人产生情绪波动，而不续约则名下勇士非常被动。鉴于此，皮尔西列出一套交易方案，具体如下：骑士得到卢尼加维金斯，勇士得到勒维尔加阿伦。这笔交易方案启用共谋双赢，且能让勇士利益最大化。维金斯上赛季常规赛场均 17.2 分 4.5 篮板 2.2 助攻，3分命中率为 39.3%， 季后赛场均 16.5 分 7.5 篮板 1.8 助攻，攻防均衡，表现稳定。实际上从西部半决赛开始，维金斯就已经成为勇士第2核心般的存在。卢尼上赛季常规赛场均6分 7.3 篮板2助攻，季后赛场均 5.8 分 7.6 篮板 2.2 助攻。卢尼真是那种兢兢业业、努力奉献一切的球员，他和库里、克莱、格林一样，也算是勇士王朝的见证者之一。而骑士这边，阿伦常规赛场均 16.1 分 10.8 篮板，勒维尔场均 13.6 分 3.4 篮板 3.9 助攻。那勇士用维金斯加卢尼换阿伦和勒维尔的意义是什么？阿伦还剩下4年8000万美元的薪资合同，但勒维尔已经到了合同年，下赛季1880万美元。名下合同到期后，勇士有多种选择，比如让勒维尔自由身离队，如果勒维尔在勇士表现好，也不排除勇士留住勒维尔的可能性。而勒维尔这里腾出的薪资空间，甚至可以直接用于普尔的续约。简单来说，勇士的框架得以保留，内线阿伦镇守篮下，外线库里加普尔加克莱，侧翼格林。勇士未来依旧可以给普尔、阿伦、库明加、穆迪更多成长空间，且不会有更多的奢侈税负担。但如果勇士不做这笔交易，维金斯现在的价值寻求一份均薪3500万美元的合同并不困难。勇士既想留住普尔，又想留住维金斯，那几乎不可能实现。这笔交易方案对于勇士最大的意义在于，球队既没有彻底放弃未来，同时还能保持现有即战力，力争下赛季寻求卫冕。阿伦是这个联盟最出色的护框球员之一，此外他的策应能力包括挡拆的质量都能够给勇士外线创造更多空间。而在骑士这2年时间里，阿伦的吃饼效率包括他的2次进攻效率都有明显提升。勇士需要一位稳定的内线球员为水花兄弟冲抢更多机会，同时这笔交易方案可以将普尔提上首发，勒维尔专注于做第6人，而在4号位格林为主，库明加为辅，贾麦考格林也能胜任，克莱在3号位做好防守和投射。勇士依旧是联盟最强的球队。而对于骑士来说，他们现阶段用阿伦加勒维尔得到维金斯和卢尼，堪称大赚。实话实说，骑士目前内线略显拥挤，他们虽然送走了马尔卡宁，可是还有莫布利、勒夫、阿伦、迪安维德这些高个子。莫布利在新秀赛季已经展现了自己的天赋，防守端他可以顶在内线参与协防，而在进攻端，莫布利可能是骑士阵容的5号位最终人选。他有不错的投射能力，同时持球可冲击篮下，需要球队帮助他释放一定的内线空间。而维金斯的到来可以帮到莫布利。维金斯是骑士最需要的顶级3D 侧翼，骑士如果能完成这笔交易，后场的加兰德加米切尔，锋线的维金斯，内线的莫布利，阵容更加立体且没有明显弱环。而卢尼可以作为内线的补充，且以卢尼的合同来看，骑士并不会有什么损失。其实美媒不断在给勇士出主意，大部分都是希望勇士送走维金斯，并不是维金斯不受欢迎，或者维金斯对于勇士没有太多贡献，
而是就目前的处境而言，只有送走维金斯，才能让勇士的利益最大化，损失最小，且不会伤勇士根基。对于维金斯而言，他在勇士这2年多时间里，已经证明了他的天赋，也帮助库里拿到了总冠军。接下来，他可以为自己谋求一份大合同，而骑士也多次表达了对维金斯的兴趣。或许克利夫兰是维金斯的最终落脚之地。另外，除了维金斯，皮尔西还直言，现在对于太阳来讲，该和保罗说再见了，而森林狼可以接盘保罗。交易方案很简单，太阳拿出保罗，森林狼拿出拉塞尔，双方1换1。在过去1个赛季，保罗常规赛场均 14.7 分 4.4 篮板 10.8 助攻，季后赛场均 17.5 分 4.2 篮板 8.3 助攻。看起来季后赛数据更好，但保罗在和独行侠的后5场系列赛中表现糟糕。准确来说，自从保罗过了37岁生日后，他仿佛换了个人。打独行侠系列赛 G4 战保罗5分5篮板7助攻， G5 战保罗7分2篮板10助攻， G6 战保罗13分4助攻5失误，抢七大战10分4助攻。太阳最终倒在西决大门之外，保罗也备受争议。而拉塞尔在过去1个赛季，常规赛场均 18.1 分 3.3 篮板 7.1 助攻，季后赛场均12分 2.5 篮板 6.7 助攻。最重要的是，拉塞尔年轻，比保罗年轻10岁，这笔交易方案对于森林狼来说是绝佳机会。今夏森林狼拿出10个筹码换来了戈贝尔，组成唐斯加戈贝尔的双塔组合。此外，爱德华兹成长迅速，森林狼的纸面实力并不弱，但是在过去2个赛季中，拉塞尔和爱德华兹之间缺乏必要的默契，他们都需要极高的球权占比。拉塞尔作为2015年的榜眼秀，天赋毋庸置疑，当初在篮网带队打得也不错，但是对于森林狼来说，拉塞尔并不是球队未来版图中的一员，他们仍然需要将战术重心偏向于爱德华兹和唐斯，而保罗的到来可以改善和提升这一点。保罗是最擅长激发中锋的球员，此外，保罗的串联和组织都有助于爱德华兹更进一步。最重要的是，保罗带队下限很高，森林狼需要一位经验丰富的老将带队。那用保罗换拉塞尔，太阳图什么呢？当初保罗跳出球员选项，选择4年1.2亿美元续约时，确实给太阳帮了大忙。和如今哈登降薪类似，保罗帮助太阳维持住了球队的框架。但回顾过去2个赛季，不难发现太阳存在的一些问题。首先，在保罗身边，艾顿和布克这2年成长非常快，特别是布克已经跻身联盟一线巨星行列。但去年夏天，太阳得益于对手诸多核心受伤，一路杀入总决赛。总决赛一度2-0领先雄鹿，可最终被雄鹿翻盘，无缘总冠军。今年则是在2-0领先独行侠的情况下，球队再度折戟。这支球队从管理层到保罗都有不可推卸的责任。首先，太阳管理层迟迟不愿意给艾顿顶薪合同，以至于在季后赛关键时刻，蒙蒂雪藏艾顿，球队内部暗流涌动。其次，保罗在去年打雄鹿的总决赛中，也曾和布克闹出一些不快，不愿意传球，单打独斗过多。保罗下赛季即将年满38岁，如果他还在布克身边，则有可能压制布克的发挥。确实很难解释保罗带队下限高却上限低的原因，但有一点可以肯定，如今的太阳已经不再是昔日的摆烂坦克大军。从穷困潦倒到步入小康后，他们对于保罗的需求不再那么迫切。简单来说，提升有限，但可能会阻碍新生代球员继续成长。而拉塞尔就不太一样。首先，拉塞尔的合同只剩下1年3138万美元，名下太阳有多种选择余地。其次，拉塞尔足够年轻，用皮尔西的话说，布克和艾顿可以和同龄人一起打球，且拉塞尔和布克私下关系极好。太阳在2年前就曾传出希望得到拉塞尔的消息，两人自然不会存在间隙。拉塞尔的到来可以彻底释放布克的价值，布克有更多提升空间的同时，拉塞尔的串联和组织并不比保罗差多少。参考太阳这2个赛季屡屡在关键时刻功亏一篑，树挪死人挪活，拉塞尔或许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